去上集你不明白后，我明白了。不好意思，小姐，请问一下你在听什么？我在听我钱包哭的声音。蛮顺那种。给的还好吧？蛮顺。真假？有，因为它不会到这海岛，所以不会到太贵。我是原地岛的。不会到太贵。对，比如说这个应该这个拉杆件是几百块，跟端子。那我就安心了。完工是会是在13000，14000。钱钱会回来的，开放抖内。我都没